人愈暗就心愈赶紧要转去安尼。伫即款真乡村的教会要推展福音事工，实在足困难。所以我甲伫遐，我做2个事工，第一是读圣经，第二是祈祷。人讲这也着搁推动，即款事工就不应该毋过因拢无用。尾啊，阮祈祷会、早祷会，我用早起时3点，3点，我等爱2点半就起来，牧师娘学起来，我的囡仔甲伊抱出来，抱来放伫涂骹，牧师娘弹琴，我带敬拜。为啥物要3点呢？足侪人当讲你是读较歹去，3点时阵长好困，你爬起来。伊讲我甲伊讲若无3点5点拢袂赴啊，因为5点天光因就要去远的，要做事啊。因我讲恁较拍拼做，可能趁足济。因讲拢袂趁，啥也袂趁。若丰收大丰收的时阵计小歹。龙眼啊、奶子啦，迄玉荷包玉荷包大丰收的时阵一斤20块、30块都无够遐钱，拢无够迄个药仔钱，无够迄个肥料钱安尼，还佫请工，还佫烧花，还佫包迄个水果，所以因讲若丰收的时阵了钱，我讲若好价的时阵呢，伊讲好价的时阵都无物件通卖，我讲啥物要佫种，因为即项做诶无做袂使，所以阮的教会所有种植，逐个拢讲好啊。就是月定奉献1000块，为古早到即摆拢1000块就对啊。所以我伫遐煞毋知要安怎讲1/10的道理，因为因一年当时一收，当时2收安尼尔，别人有当时收2收，往来种落去一年爱大粒起来，才1年呢，爱1年呢。1年有当卖10块，卖8块。若去互虫，若去互迄个去互镰刀刮着，就歹起来我食呢。所以我食到的，拢足甜的，拢是歹去的。若迄个奶子玉荷包好，当大粒的时阵因拢无，阮遐的会友拢无伫咧，拢去困伫迄个奶子园的。为虾米？阮遐有狗啊，迄狗是保育动物，袂使甲伊拍，但是伊会甲伊偷咱水果，所以去顾狗。所以常常讲聚会若欠人，无法去顾狗啊。所以我感觉我牧会拢袂成功。我感觉我是含慢牧会，人一直台去，一直个别识，一直做婚礼伊拢踮咧厝办的。我奇怪，你啷个踮咧厝办？就以早有一个规矩讲若先有大巴肚，就袂当来伫遮办。我讲透安尼，所以因大部分拢伫厝办啦，因为因都足少年的时阵，都拢斗阵做伙啊。斗阵你要甲伊辅导都袂赴啊，因为伊拢比你较早，比你较紧安尼啊。所以这是我牧会啦，介无奈，所以我介含慢牧会嘛毋知讲要安伫即款遮尔困苦的环境内底，要安怎甲因讲道理？因为因礼拜四若时间若差晚11点外，因就转去啊。所以有几6届，咱有一个道中敬牧师去遐讲道，讲到12点超过，伊讲都要去募款，募无钱啊，人转去11点半就转去啊。因为厝诶有囡仔为外地转来，所以因转去厝甲囡仔做伙团圆，做伙食饭。所以阮逐摆爱餐拢办袂成，爱餐拢是牧师甲讲员2个人安尼食安尼尔。我感觉实在是20年来的服侍，感觉无啥物大的成果。我一直家己反省，到底有啥物问题？后来尾我想着，即摆我有去美国伫前几工，我即摆搁咧调整时差，你敢知影？即我逐工拢4点起来。4点起来拄好听好读圣经祈祷安尼，迄就是去美国迄个时间差还袂调好，就开始上课。去美国上课，为7点开始到暗时11点，换要忝死。不过聚会中真享受，伫遐我得到一个真大的启示，一个答案，就是讲上帝互我
伫即个环境，伫即个信仰的过程，甲服侍的过程底，其实我所做的工，无一定有啥物大效果。毋过，上帝要爱伫我即个人身上做工，伊要互我知影讲吼，我无法度靠家己的聪明、家己的才调、家己的气力。何况我是无啥物才调、无啥物聪明、无啥物智慧的人。17岁信主，也无信主之前也毋捌去过教会，所以，互我知影讲，我拢无啥物通骄傲的，我无啥物通夸口的。互我伫我所做的工顶面，看见若毋是上帝甲帮衬，其实我是真困难。真无奈，互我感觉伫咧牧会过程当中，拢是咧走病院，拢是伫迄个真哀伤。互我即摆看到菊花拢头越走，毋敢看菊花，因为菊花迄个味，互我去想到迄个丧礼的迄款的感觉。所以发觉讲，伫迄款的教会。爱伫什么时阵才有法度做传福音的工作？就伫丧礼的时阵才有法度传福音。伫丧礼才有法度讲福音性的即个道理。上帝互我深深知影讲啊，原来我无法度靠家己做啥物工。我若无结连伫主，亲像树枝结连伫葡萄树，无法度结果子。我服侍20年，拢无啥物通夸口的。唯一夸口来讲，娶到一个某，生一个囝安尼尔，厝嘛无买，钱也无欠，只有上帝互我感觉有伊的同在，有耶稣圣神，安尼伫迄个真美善啥物内底来向我讲话，互我知影讲，哎，我靠主，你若离开主，无法度做啥物。有真侪人要做基督徒。伊担心哦，阮爸爸妈妈还伫咧，新主摆还伫咧，我慢车去咧，慢车洗礼咧。捌拄着即款诶人甲你讲无？讲要招来教会礼拜，会惊。一个手讲招伊来礼拜，伊讲来毋知头毋知尾吼，会惊。要招伊来教会，伊讲厝诶还佫有迄落时大人还袂，讲咧等时大人过去，伊才要来礼拜。我感觉真无奈，就讲。有真人对基督徒有真错误的想法。其实做基督徒应该是真喜乐，服侍应该是愈服侍愈甘甜。伊才有一条歌讲，越侍奉越甘甜，愈侍奉的愈甘甜。不过吼，我感觉真侪人愈侍奉吼，经过头担愈重。若伫开会当中，你若举手提议的人拢家己做，有无？咱遮有安尼无？咱遮佫无啦。伫较南部庄较吼，你点拢无代志。你若提议迄工就是你家己做，无算啊提议一定你去做。所以我去到即个教会，因期待我做啥？就是拍酒报，拍好，好话手册，做好，认真探访，然后听长老话，安尼就好啊。有的牧师甲勉励讲，你若去遐，就较听长老的话咧。莫共改变啥物，人照旧的730几年来，拢安尼吼。我说去啊！我变成啥？变成咱想咧做干事咧啊！所以我心内想讲，要安怎突破？所以我就邀请因来参加早祷会。早祷会因讲无时间，安怎找都无时间，但是找3点的，哎呦，感谢主，还佫有10几个人参加，但是拢毋是中职。伫迄款诶环境内底操练，互我知影讲，我真正是爱靠主。今仔圣经，互咱知影讲，耶稣对学生迄款用心良苦，对心肝底讲出一个话，讲我是真的葡萄树，我的爸是做园的人。既若连伫我的枝无结果子的，伊就要甲夹起来、剪起来、单掉；但有结果子的，要甲伊修理互清气。整理、修正我就知影讲，原来主甲咱讲，要讲出咱的关系，咱甲主的关系是生命共同体。
咱手机念伫树头，念伫即个主耶稣，咱若无伊的生命，咱若无对着伊活新的生命，咱叫人来礼拜，人讲看你也无成基督徒啊，是你家己挂牌啊，家己挂牌啊，讲是基督徒。但是主耶稣讲，恁爱彼此相听，互人看见认出恁是我学生。但是咱伫教会内底，较济拢是相拼较济，相听咧爱看人，都所有人我拢听会落去，都讲迄个我都听袂落去尔。毋知有安尼无吼？咱选择对象，包括耶稣咧问。讲什么人是厝边？有人问厝边，什么人是厝边？毋是咱去选择什么人是厝边，是咱去争取人的好厝边，争取迄个艰苦中的人的好厝边。伫最后的晚餐内底，耶稣甲学生洗骹。耶稣为什么要手臂起来、裤骹扭起来甲学生洗骹？是因为看见因这学生搁咧钱讲想要做大，所以可见。学生伫咧路诶，搁咧甲主耶稣讲吼，你若是登记伫阳光诶时，互阮诶小弟坐迄边，我坐即边。讲还未登记做王，还未上京城，就咧分内阁啊！可见这12门徒，因所想诶，进入耶路撒冷，去圣殿，去进入即个所在，迄个和尚徛里啊入面，因毋知耶稣。要扮演什么款的角色？因为期待错误，所以地主教尾啊，耶稣讲我要去受苦，叫大家人讲毋好，尤其是彼得讲袂使哦，你若去吼，即声阮的荣华富贵都无去啊。所以伊甲耶稣动，他拄啊，他讲耶稣是基督尔，毋过耶稣讲我要去受长老祭司头的苦，伊甲耶稣讲袂使，耶稣活过头来。伫个学生的面前，互即个班长闹开，讲撒旦摕去我后壁去。你想的是地面上的事，人的事无想上天的事。可见门徒普遍所期待耶稣的身份，甲耶稣要扮演的身份是无共款。所以耶稣伫个最后晚餐内底，伊知影伊即马遮若无讲，搁落就无时间啊，无时间啊。所以，伊大声甲遮讲有圣神，要找见圣神来，要想出我哋新的一条诫命，然后恁就听我，就住伫我内底，就甲我结连做伙，讲遮尔济。尾啊，才门徒伫克西马尼园时，无讲无读